今天和大家说一下打呼噜的危害。打呼噜有什么危害啊？打个呼噜嘛，因为这个是非常常见的一个现象，周围的人很多人都打呼噜，而且从历史上讲，你看咱描述的某个英雄肯定是鼾声如雷嘛，那打呼噜这是个有利的象征吗？怎么就成问题了呢？这就是个量变和质变的过程。如果你有点打呼噜，对你影响不大，这个不是个什么问题。但是如果说到一定程度，可能就有问题了，就需要小心了。比如说最常见的，就家里的人就说：“哎，你这打呼噜不对呀，老停了，呼噜呼噜就停了，过了一会儿又开始呼噜呼噜了，憋住了，就好像气儿上不来一样，这个就有问题了。”再一个什么呢？比如说打呼噜挺厉害，但是呢，发现体检的时候发现不对啊，这个血压也高了，血糖也高了，血脂也高了，尿酸也高了，出现这些问题，代谢方面的问题了。这个时候你得小心，打呼噜是不是已经到了需要诊疗的程度了？你的这些问题是不是打呼噜引起的？再有呢，就是比如说原来还可以，现在的话每天白天困倦，困得就不行，早上起来嘴干、嘴臭、不舒服、难受的，这个时候也要小心，那个打呼噜是不是已经到了需要诊疗的程度了？这个常见的现象，大家一定要小心。但是如果达到了我刚才所说的那种程度的话，你就得小心了，那是不是就需要治疗了？那打呼噜有什么危害呢？那为什么要治疗呢？这个咱们可以这样理解，打呼噜是因为上气道狭窄，狭窄的时候自然出现呼噜呼噜的声音。它如果这个狭窄到一定程度以后，就出现气道阻塞了，这样的话，相当于你睡觉的时候反复出现一个被掐住脖子的情况。咱们小的时候都和别人打过架、吵过架，那被掐住脖子以后呢，这个时候就会出现一些反应了。你和别人打架的时候，心跳快不快？血压高不高？血糖血脂高不高？都会高。这样的话，旁边的人在安静的睡觉，您呢因为打呼噜，气道呼吸暂停，所以说一晚上睡眠的质量也比较差。然后呢，血压、血糖、血脂也会比较高，时间长了以后呢，白天也高起来了。这样的话，各种各样的问题就找到你的身上了。所以打呼噜它是一种非常常见的现象，但是你一定要小心。如果出现了我刚才开始说的这些表现的话，你得小心了，那是不是就得到医院来看了，来明确到底是不是有问题？早发现比较好。你像对于我来说，我就是这方面的专业的医生。比如说出现心梗了，出现脑出血了，出现其他问题了，这么年轻就出现这个问题，什么原因呢？最后找来找去又找回打呼噜来了。所以说有这方面问题的话，大家早点去诊断，早点去治疗，治疗干预的效果还是不错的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把这当回事儿，早点处理。